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恶龙二海。今天有个老师要说他家洗衣机坏了，我们过去看一下，然后顺便把上次带过来修的那个液晶电视机给他们送过去。哎呀！那当时买个电视机是？那买我这电视机放不到，开不着。这不是电视薄。不要。这个后头这修不修得了？我后头呢？这往老式的。哎呀，要时间长很多的老是不中。这是20年了，老婆的也不买个新的一个，衣服买的，不行是吧？你看，我在楼上给你这个。楼管是吧？哎，我这住这吧？啊？咱先毛朝正穷哦，我没那个意思。是不是做错了？哦呀。真是吧？这地方搞不成了，也没带搞平头，也没带机子过来，都不带。没搞不到啊？这两房搞平头是啥子呀？无所谓，还嘛不老母大。那边下不了。我咋试试？这儿不同，这儿不同，还是不同。还是不了。年龄的不是，我这里年龄框架，国家这不是那天管了，多少多年我能来。都是不想养鸡头懒得喂，手洗哦。哪个？洗。老的是的。洗衣机坏了，不想手洗了。老的是的。明儿回洗点碗了。让你看看吃了。不是，明儿拿我叫洗点碗。我给你，好的。喂，走着来了。哎，来了嘞。放回来我要不喊你来。啊？我家里。你有个意见，你还看骡子，我是那个老股东啊，我说没得必要是吧？你要是没得意见是看吗？你盘不盘到？盘不盘到我不晓得，碰完钱我一碗里头吃。而且好是盘到，而且不好是盘不到。中间这技术是。沉一点。那个是同的，你是大的，大的大个拉大的点的。你那跑步去呀？我咋不的呀？你要是你忙你也可以。我在那儿走，我伢儿在那儿。哦，你在不里？我爷爷是我在软呐。这头子让它好好点，那个把钱藏在这来。我都不来了，洗是不？啊？洗今晚了。再转了钱呢，应该是。打了香你这吧？是啊。哇，首先嘛，肯定。你看我的脖子不洗脚呀吗？嘿嘿，还是好的。去讲我这。谁不能自理，不像我就管得就对不对？对，今年也是个好事是吧？哎。你这没法拖少好跟他不繁殖好的气，他被子搞到那边嘛。手那种再好就再好动就是不是？我都肯定的。他这动不得才拖了。他这还不让我都他动不得。哎。要不这么我就好整个事。好好，下来。喂，媳妇儿。哎。你来了啊？哎。你来你咋来？我是来的。就是我来的。你饭又屋子电梯房没到？那边没得，那没带。我这个行，你说。可以，好，变成了。你好嘞。哎，睡前你叫东汉，你头发光个头发什么的？我现在就是光干的头发。我得听。二位噻。你先按那个电源。
我30安连的。啥子安那个启动？我都让买个羊哈都不听用，那那有。这样来的，这么着。那是纯布。我的一样，我的从来没搞两的都飞，我搞不到喂。找什么？啊？找到还能找到？都是的，找不到了。你也搞得我洗得好，洗不到，洗不到，我们挖点硬了。要得弄我这去。喝水过来。啊，不喝啊。你骑着龙盘过来的。哎，是的，我洗龙过来的。你洗完了？洗了。回去。他们搞好